Hello，大家好，我是苗主。你在午夜上过陌生人的车吗？2017年9月2日凌晨，一阵婴儿的哭声吵醒了他的母亲。年轻的女人一边给婴儿喂奶，一边顺着窗户向外望去。她看到一个黑发的女孩独自坐在街对面的公交站里，正在看手机。当这位母亲将孩子哄睡后，她再次来到了窗边向外看。此时的街上已空无一人，黑发的女孩消失不见了。3个星期以后，在几公里外的森林里，人们看到了一个女孩，她的躯体已经腐烂，但是依然完整的保留了一头黑发。她就是那个午夜出现在公交站的女孩。这个女孩叫奥克萨娜·利特维诺娃，24岁，居住在俄罗斯中部的阿巴坎市，是通讯服务商 MDS 的销售员。9月1日晚上，奥克萨娜与一群朋友在兄弟酒吧喝酒跳舞，一直玩到了凌晨4点。然后他们搭乘出租车离开，谁知在车上，奥克萨娜与其他的女孩发生了争吵，这导致朋友们在和平大街丢下了她。奥克萨娜只好另外找一辆车。不过那晚过后，奥克萨娜就失踪了。然而奥克萨娜的失踪并不是个案，在这座城市里有很多类似遭遇的女孩，她们都莫名其妙的消失。每个消失的女孩都很年轻，年龄在30岁以下，消失的时间大部分在黑夜，而且有些证据表明他们都搭乘了陌生人的车。这座城市里第一个消失的女孩叫安娜·拉什科娃，22岁，是一名学生。2012年6月19日，她来到了城市的克雷洛夫大街102号，这里是一片居民区。她与朋友坐在小区的长椅上聊天，不知不觉中时间已经到了凌晨2点。安娜的朋友准备离开，安娜说会有其他的朋友前来接她，于是她独自留在了小区的院子里。第二天，她的家人没有等到她回家，她的朋友里也没人承认当晚要去接她。就这样，安娜也失踪了。安娜的家人选择了报警，但本案没有目击者，没有监控录像，也没有嫌疑人，所以案情没有任何进展。直到3个月以后，9月4日，警方突然侦测到了安娜的手机竟然开机了，信号源就在阿巴坎的市区里。通过对手机信号的追踪，警方抓捕了一名环卫工人。根据他的交代，手机是他在城外希尔维诺村附近的垃圾填埋场捡到的。当时他正在清理附近的垃圾，除了这部手机，附近还有一个女人的钱包、内衣和泳裤，有其他的环卫工人可以作证。经过安娜家人的辨认，这些物品的确属于安娜，但是在这附近却没有安娜的遗体。很多死掉的动物也被丢在这个垃圾填埋场，就连警犬也没有办法搜寻安娜，所以直到今天，安娜的遗体一直没有被找到。阿巴坎是一座古老又安静的小城，坐落于叶尼塞河岸边，人口只有18万左右。罪恶似乎离这里很远，当地的居民从未见过这样的案件。不过安娜的失踪就像打开了潘多拉魔盒，从此以后，这座城市里的女孩接二连三地消失在公路边。2015年6月11日，27岁的安娜斯塔西亚·布尔冈加科娃与丈夫一起前往皇家酒吧，这里距离安娜失踪的位置只有200米远。他们在酒吧里喝了很多啤酒，安娜斯塔西亚穿了一件黑色的连衣裙，在舞池里跳舞，但不知什么原因，她与丈夫发生了争吵。随后，她的丈夫留下了她独自开车返回家中。第二天早上7点左右，丈夫开车回来接阿纳斯塔西亚，而此时的阿纳斯塔西亚已经在酒吧外面的路上喝了一夜的酒。于是两人再次发生了争吵，阿纳斯塔西亚拒绝与丈夫一起回家，她跑到了公路边，拦下了一辆出租车，丈夫亲眼看她上了出租车，然后消失了。那是她最后一次被看到还活着。阿纳斯塔西亚与丈夫一起养育着2个孩子，最大的只有5岁。他们从来没有长时间离开过母亲。起初，人们以为阿纳斯塔西亚只是赌气离家出走了，但是她却关闭了手机，不仅切断了与丈夫的联系，也不与自己的父母联系，这并不合理。几天以后，人们意识到阿纳斯塔西亚不是赌气离开，而是真的失踪了。但是她的丈夫已经忘记了她上了哪辆车，车牌号又是多少。不过他说当天的搭车地点附近正好有一个摄像头。经过警方的调查，这个摄像头所拍下的当天画面已经被新的视频覆盖了。如果说安娜的失踪还能找到手机，而阿纳斯塔西亚的失踪则彻底失去了联系，任何她的遗物都没有。
是死是活也没法确认。这座城市仿佛笼罩在一片阴影里，夜晚的出租车，孤单的女孩，一个接一个的消失。本以为这些女孩的失踪永远都没有真相了，直到2年以后，才终于等来了希望。奥克萨娜是一个有责任心的女孩，她会出去玩到很晚，但一定会回家。她失踪的第2天，家人就展开了搜索，并复原了女孩当晚的回家路线。根据手机的定位数据，找到了女孩最后一次通话的地点，位于和平大街扎格泽尔诺公交站。奥克萨娜的家人们在附近进行了走访，居然找到了一位目击者。他在凌晨4点左右起床给孩子喂奶，碰巧看到了窗外正在等车的奥克萨娜。他是最后一个看到奥克萨娜还活着的人，不过可惜的是，他没有看见奥克萨娜上了谁的车。奥克萨娜的家人又向警方提供了另一条线索，他生前所佩戴的黄金首饰图片。如果奥克萨娜遭遇了抢劫，劫匪很可能会变卖这些黄金首饰。虽然机会很渺茫，但是警方依然将这些照片发送到阿巴坎市的各个当铺中征集线索。很快，在9月底，一家当铺向警方上交了一枚镶嵌着宝石的金戒指，这枚戒指正属于失踪的奥克萨娜本人。在俄罗斯，所有的典当过程必须用摄像机拍摄下来，并留下护照信息。所以警方根据当铺的线索，立刻找到了嫌疑人别列德3兄弟。起初3个人否认了与奥克萨娜失踪案有关，但是经过警方的调查，惊讶地发现别列德一家人，甚至包括他们的母亲，经常典当黄金首饰，而这些黄金全部来自于本城失踪的女性。那么别列德一家与本城的年轻女性系列失踪案有关系吗？别列德的母亲否认说，她根本不了解这些案件。他的3个儿子之一德米特里·别列德是一名出租车司机，有些乘客将首饰遗落在车上，他们找不到失主，于是将首饰变卖了。至于那些失踪的女孩，他一点也不知情。几天以后，奥克萨娜的遗体被发现，位于米诺辛斯克发电站附近的森林里。由于整个9月份阿巴罕地区都在下雨，所以奥克萨娜的遗体腐烂严重，很难找到属于凶手的线索。但是奥克萨娜被发现的地理位置是一条重要的信息。既然德米特里·别列德是一名出租车司机，那么他的出租车上一定安装了格罗纳斯，这是俄罗斯的全球卫星导航系统。按照俄罗斯的法律要求，所有的出租车上都必须安装，而这套系统可以重建女孩失踪当晚德米特里出租车行驶路线。不出所料，在奥克萨娜失踪当天凌晨4点左右，德米特里经过了和平大街扎戈泽尔诺公交站，随后他驶向了米诺辛斯克发电厂，并在奥克萨娜被发现的地点附近停留了40分钟。随后警方又复原了2015年6月12日安纳斯塔西亚失踪当晚的路线，发现德米特里的出租车碰巧在上午7点34分停在了皇家酒吧附近。随后他沿高速公路出城，中间停了2次车，最后将车停在了卡塔诺夫村后面的森林里。警方沿着这条路线在卡塔诺夫森林里找到了失踪2年多的阿纳斯塔西亚·布尔格亚科娃。女孩们的首饰和出租车的行驶路线难道都是巧合吗？德米特里·别列德，一个长相憨厚的老实人，他会是杀人凶手吗？或许这个女孩可以给我们一个答案。她叫阿纳斯塔西亚·胡迪亚科娃，她讲述了这样一个故事。2013年6月底的一天，她穿着垂到地面的吊带裙和系高跟鞋，在一家咖啡馆门口拦了一辆出租车。当时天色已晚，附近没有行人，出租车司机从后面袭击了她，并将她按倒在咖啡馆的入口处。不过因为裙子太长，很难一下掀起来，所以陌生男子不得不催促胡迪亚科娃配合自己。他说，快点快点，很快就会过去的。胡迪亚科娃拼命的抵抗，但是陌生男子的体格比他更强壮。他警告女孩说，尖叫有什么意义，反正也没人会来帮忙。胡迪亚科娃不敢继续尖叫，但是他想到了一个更聪明的办法。他对男子说，让我脱鞋，这样很不舒服。于是男子放开了他的手。胡迪亚科娃弯腰捡起了细高跟鞋，狠狠地用鞋打了男子的脸，然后不断地将鞋跟砸向男子的头部。这名男子受了伤，逃回出租车上跑掉了。但是胡迪亚科娃记住了他的长相，他就是德米特里·别列德。与人们眼前看到不一样的是，行凶时的德米特里眼睛透出非人的目光，十分恐怖。事后胡迪亚科娃曾向警方报案，
并在第二天天亮后回到了咖啡馆。咖啡馆的监控拍下了整个袭击过程，而且咖啡馆的老板也保证他愿意将录像交给警方。胡迪亚科娃的心情逐渐平静了下来，他觉得不管怎样，强奸犯都会被找到的。然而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一直没有等到调查人员来到咖啡馆取录像，那晚的出租车司机也没有被找到。过了一段时间，胡迪亚科娃反而等来了拒绝立案的通知，理由是身份不明男子自愿放弃了非法行为。胡迪亚科娃不敢相信这个结果，他联系了本案的调查员叶夫根尼亚·卡斯扬纳，而这位调查员已经升任本地的副检察官，他拒绝回应本案的任何问题。胡迪亚科娃对这位检察官说，你自己也是一个女人，你永远不知道你会不会也坐错出租车，而且你的孩子也在这座城市里长大。后来事实证明，侥幸逃脱的德米特里·别列德在接下来的5年里至少对年轻女性实施了15次性侵，其中最少有5人被杀害。德米特里·别列德出生于1986年，与妻子和孩子一起生活在俄罗斯的阿巴坎。在熟人的眼里，他是一个沉稳的人，以开出租车为生。但没人知道的是，他在家中常常家暴妻子。有一次，他差点勒死了妻子，这导致在2012年6月19日被妻子赶出了家门。不幸的是，他就住在克雷罗夫街102号的公寓里，所以他遇到了独自坐在长椅上的安娜·拉什科娃。就这样，安娜成了第一个受害人。可惜，这个案件在很多年以后才被侦破。德米特里在离婚后又娶了第二任妻子斯特拉·科米萨罗娃，也是一名出租车司机。她是否了解自己的丈夫一直在杀害和侵犯女性乘客呢？斯特拉说，德米特里是一位勤奋的丈夫，不会说淫秽的话，也不怎么开玩笑，朋友都称呼他为熊猫。德米特里从来不会对他动粗，所以他根本不相信德米特里会是一名连环杀手。不过还是有一件事让斯特拉觉得很奇怪，德米特里经常会多出一笔钱。他问过德米特里，这笔钱是哪儿来的？他说是乘客没有现金付车费，所以将黄金首饰给了他。之后他通过家人典当了这些黄金首饰。斯特拉自己也是一名出租车司机，但她不想插手丈夫的事，所以保持了沉默。而每一次他们处理这笔钱的方式都差不多，去度假，去高档餐厅和订花。在本案的调查过程中，德米特里·贝莱德的受害者们很难跨越自己的心理障碍，站出来指认强奸犯。其中有这样一位受害者，28岁的玛利亚·克拉夫丘克。2015年夏天，她怀孕了7个月。在德米特里的出租车里，她喝了司机为她准备的水，结果失去了知觉。当她再次醒来的时候，发现出租车停在郊外的一个采石场里，自己躺在后座上，所有的衣服都被脱光。这件事导致她在2周后早产下一个孩子。而负责本案的调查员却告诉她，在她的身上没有发现淤伤或者痕迹，所以她不能证明任何事。随后，调查人员又带她去做了测谎实验，玛利亚产生了一种错觉，自己才是那个罪犯。于是她放弃了上诉，选择了沉默。而这一切都在德米特里的意料之中。他在法庭上的辩护策略也很简单，证明女孩们都是自愿献出了自己。他有一个习惯，车上总是准备饮料和零食，并且德米特里在成人大学里学习了心理学，并毕业了3门课程，因此他很善于寻找共同话题。调查人员收集了很多幸存者的口供，他们发现了德米特里的作案流程。他先与乘客聊天，拉近距离，再给他们早已经准备好的饮料和零食，然后开车到偏僻的地方。这样做，即使事情败露了，他也能借口说是双方自愿的。德米特里看起来善良无害，头脑简单，有点胖，脾气好，所以没有女孩会害怕上他的车，这让德米特里屡屡得手。但是调查员却不相信女孩们是因为车里的饮料和零食而与他发生关系的。调查员说，我们的城里没有这么饿的女孩，我真想揍这个怪物。德米特里·莱贝德更换过几次出租车公司，原因是常常有乘客投诉他盗窃财物和性骚扰，导致他被出租车公司开除。可他从来没有因为性侵罪被警察抓到过。2019年4月12日，法庭确认德米特里·莱贝德实施过15次性侵和5起谋杀。
并判处他无期徒刑。但是一个极具争议的事情突然发生了，德米特里·莱贝德在法庭上宣称自己在15岁时就杀害过女性，而且他不是侵犯了15个女孩，而是一共侵犯过500名女孩，甚至还写下了其中80个女孩的名字，整整写满了3页纸。对于这件事有2种声音。首先的观点来自法庭，精神科医生对德米特里进行了检查，发现他是在神志清醒的状态下说了这些话和写下了80个女孩的名字。但是他们认为这是德米特里在撒谎，试图推迟转移到监狱的时间。而另一种声音则来自媒体，他们不这样看。根据姐妹数据中心的统计，他们发现俄罗斯被侵犯的女性受害者报案率仅为 10% 到 12%， 其中又有 2% 到 10% 被认为是虚假的，这导致越来越多的女性选择了沉默。所以德米特里的名单可能是真的。那么问题来了，这2种解释你相信谁呢？德米特里撒谎了吗？这里是俄罗斯调查，我用照片墙讲述真实的故事，感谢大家观看，下一次见。